为了鼓励学生在学习阶段提升自我，劳动部中彰投分署成立了职涯志工服务团队，已经有两年时间。今年更首度深入中彰投偏乡地区，要用夏令营的方式提供给国中小学生职涯发展的概念和创客学习资源。这天由分署长亲自授旗，希望学生要乐于服务分享。鼓励学生在求学阶段提升就业准备力，劳动部中彰投分署成立职癌志工服务团队已经两年，除了帮助推广各项职癌辅导和职业训练等资源之外，在服务的过程中也能彼此交流提升自我。预计在暑假办理六梯次的一个针对国中小的学生办理他们的一个职癌的一个活动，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让我们这些偏乡或者是比较弱势的学生能够提早了解他的一个职癌的一个方向。活动想做却没有人想。由于偏乡资源比较缺乏，学生毕业往往只能到外县市找工作，因此今年职癌志工营将首度深入中彰投地区的偏乡，除了分享青年职癌经验，也提供创客资源，而学生志工们也非常的期待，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平台，然后增进自己不一样的技巧，不论是领导能力也好，还是说服务心也好。我觉得是在处理事情的应对上吧，以前完全没有参加过这些营队，那在参加营队的时候就会发现说，其实有很多事情不是我们就是想象的那么简单，但是会有很多人教导你说该怎么去处理，对，所以我觉得每一次营队都是很经就是还蛮宝贵的，然后也都是特别的经验。其实因为我本身是担任大队长，那最主要是一个统筹能力，我希望就是在这次服务当中呢，是可以在统筹就是以及整了我们下面的一些服务员的部分可以加强，那同时呢，就是也希望在做执行营队的时候呢，可以多增加自己临机应变能力。从分署长手中接过旗子，七月份开始，这批大专院校的学生们将正式下乡服务，希望帮助偏乡的学生早日奠定未来职涯方向。青年职涯志工服务队 ，Go Go Go！ 记者张伟玲台中采访报道。